最近这个中南部的天气是真无稳定，常常拢是一时变大雨，一时搁出日头。结果西犁菜区的水菜烂一大片，农民损失惨重，真无奈。最近的天气真无稳定，连日落雨，连日搁出日头，尤其是有连续几日天落大雨，规片的菜园啊拢浸水。这农友只好呢，趁好天时赶紧来收尾，减少损失。另外，这位菜农陈小姐表示讲，亲像4分地菜拢总浸水，挂人工、农药等等成本，即摆损失差不多是10几万。伊迄补助你的物件菜烂，你拢袂使甲叮当，爱等因来翕相，啊，搁爱审核。啊，阮若好天，阮着爱紧拍落，搁压落，哪有可能等因搁来审核，啊，搁要等啊久安尼？哪有可能？啊，补助嘛无通啊，补助偌济。看到辛苦种出来菜，或者大雨糟蹋甲拢烂去，农友真正是马口无目屎。